大家好，我们是广药科技。相信大家可以知道，火灾发生的时候常常是猝不及防，而且完全不知情的情况下发生很严重的损失。相对于在我们监控界就有相对应开发出这样的产品，今天就要来为大家介绍。单点热成像摄影机，大家可以看，相对于说这个的应用，就是在于我们易燃物仓储，或者是说轮胎行、机车行等等，甚至是说电动机车的充电桩，在火灾发生之前，或者是有冒烟的警示的时候，就可以先提醒我们，可以去做什么样的动作逃生，甚至是说火灾的预防发生。如果对于这一款单点热成像摄影机的一些应用或是措施等等的，都可以请教我们广药经销商群组，或者是联系我们广药科技。